看一下啊，这个大爷在喂这个小狗狗来啊。这还护板，这是一窝的吗？一窝的。这啥品种？牧羊犬。对。牧羊犬还第一次见这种牧羊犬。单位找的这种虎皮单狗配的。专门找的这种虎皮的狗配的。啊、它都是这样的啊。都生出来是这样的小狗狗。啊、你长谁的虎？你长谁的虎皮单狗配的？你长谁？长哪来的虎皮的？看看这个哈、啊，这个咱那西边养过的呢。哎呀，这就是大爷说的这牧羊犬，是纯种的吗？大爷，啊、这是纯种的吗？对对对。对，你找的虎皮的牧羊犬配的吧？对对，那咱这边有虎皮的牧羊犬，我看有的像马犬。从前年才行这方的，哦，从有这样的，从前年才流行这个虎皮牧羊犬。你看成的就要这个看家。哦，新产品，哟，这还护板还不孬嘞、嗯，这不是跟家狗怪像嘞？咋卖的，大爷？大爷咋卖的？这不是他们多这个多少？300块钱一个，人家这么多，你给人家300块钱一个，300块钱一个，300块钱一个哈。这都是一窝生的呀，咋还有这种颜色？还有这种颜色，这个还有点像牧羊犬啊，这个还有点有一点像，他老娘就是纯就是这样的，他还有姥姥嘞，这一窝就两个了，这一窝这两个有点像牧羊犬，这些都像有点像拉巴多，又有点像马犬。别说什么嘞，虎斑啊，虎斑。你抱一下来，我看看，我仔细研究一下行吗？嗯、你给打疫苗了吧？打疫苗了吗？啊？打疫苗了吗？还没有嘞，昨天才满月。哦，刚满月。哎。那这个狗的架子可不小。刚满月，架子骨架可不小。骨架不小，刚满月啊，这大爷比较实在啊。还得少呗啊！我这半天我得接学生啥的。这个你还行嘞，这个养的我还不能嘞，虎斑嘞。大爷给我便宜点。能便宜不？没同行带走嘞。俺同行带走多少钱？550两条。哎，那有点高，这又不是啥。对。这个不像牧羊犬。他刚带走上那边，他给他弄那个啥去了，回来检测去了。啊，他要他问人家客户，他要检测，哦，检测不检测，他就啥子把狗拿走了。哦，其实虎斑的看有喜欢的吗？好多人以前给我要过虎斑的嘞。他就是带了两个这样的。他说大爷说的是牧羊犬生出来的哈。那家要。你花多少钱配了？你花多少钱配的？哎呀，花的时候没给你花。这啥？拿了那边两条的烟，一条的中华，一条的那个啥烟。跟这些小车子拉到我去的，给这个一个狗。全都花贵了。哎呦，配狗你得花，这不接近一千了？1000多。花配狗花1000多。1000多配狗那时候。这啥狗？这都牧羊犬。你看看，这是牧羊犬啊！我第一次见这样的牧羊犬。行，咱上里面再看看去吧哈。这是花色的啊，好多人都不认识，我也不认识。今天人特别多哈，刚来的时候都挤不动啊。咱进去看看去啊。这是秋田，咋卖的这个？啊？600，秋田犬600啊。秋田犬。3针疫苗打完了，哎呦，那么沉呀、啊！这20多斤了，这20多斤了哈，这是公的，四五个月有点小了哈。那要是这个得不然3个月，四五个月得比这大，还能少呗？这个还能少不？不能少了，600。3针疫苗做完了，2次驱虫，3针疫苗。2次驱虫，3针疫苗。爪子粗，颜色不是太黄，还得变嘞哈。能变吗？它就剩这一个了。对，就剩一个公了。你把它放下来看，哪里骨架下来呀？会走路吗？我也冻得尿一上午。你找个太阳地晒晒。那可不小了哈。600块钱哈。这疫苗做完了，你是公的是吧？公的。400块钱我收了，400块钱行吧？我3针疫苗多少钱了？给我吧，大哥，400块钱。啊？我这是想卖的价，你想卖的价就600，你反正让哪天？不让。
就这一个了哈，胆子有点小啊，你走两步啊。走两步，来走两步，你让他走两步。这性格也太啥了吧？胆子太小了，你抱上去吧，抱上去吧。胆子有点小啊。我反正不能买了，给他再找个小停车推着他。那边有萨摩耶哈，萨摩耶。这边有萨摩耶哈，萨摩耶不便宜，萨摩耶都1000多。法斗，人太多了哈，咱不进去了哈，咱不进去了哈。猫咪啊，法牛、罗威纳，现在可多可多了。看看，看看，人太多了，不进去了，啥狗都有啊。喜欢狗狗的，没见过狗狗的价格的哈，给主播留言啊，主播给你砍价格。